是说诸佛菩萨到我们这边六道轮回可以吗？我们就是挪移，就像我之前还没有来到一居院师父上这边的话，我可能也是被定时就是会说会去当机神，然后也是因为师父上帮我挪移掉，所以我今天才可以继续这样子。那当其实不在开始的时候，其实我一直想到我自己家里的事情，就是每次就是看到家里 还有在办事情，就觉得就是想说师父这边的法真的很好，那会体验到说为什么还要继续过着那样的生活，可是没办法，就是还是阿公跟妈妈还是要办事嘛，就没有办法说我去江城我就可以不用，就是他们的姻缘还是这样。可是就是我从小看到的大人，我就觉得真的日子不快乐。然后我也因为来师父这边才知道这边原来还有这样子的，就是想请教师父说我是不是就是我把我自己一直成长起来就好了，然后家里的事情也就是先这样子。对，因为我现在也可能我讲也没办法帮上什么忙，那因为从以前小时候看阿公跟妈妈们在办事情的时候，我就会不知道为什么就会心很酸，也很想哭，可是我不会在当下哭，我现在知道为什么。对，好，请坐。好，所以这些都关乎到一个生命体的善根福德因缘。哦，你说我从小在家里看到这些，所以我很不想要这样。哎，可是有一堆人是从小就是因为看到家里这些，所以他很向往这样。那姑且先不讲那个这样好不好，对不对？我的意思说，直性就是不一样嘛。哦，这有一个先天的善根福德的问题。那么来到这一辈子，哦，叫因缘，你有没有遇到因缘？哦，那不管怎么样。哦，基于我们生命的个体周边所发生的事情，你要去改变它，它都不能违背一个真理，就是你得先改变自己。哦，你的力道、你的状态，哦，力道不够强，状态不为人所认同，对不对？哦，不认同不代表你不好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这个世界旗舰纷乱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不一定所有好的都被认同，可能很多坏的还被认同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总之你要改变一定要有这两个，一个是你让他认同，第二个是你的力道够强，就这样子了。那你看这一点都是我们自己的事嘛，对不对？那让他认同到哦，他认同认为就好，他才愿意跟进的，而不是讲话，对不对？劝说讲讲道理能够。古时候的人还比较容易，因为古时候的善根比较醇厚一点，现在的人善根很薄，非常薄，所以劝转、示转、正转都不容易，都不容易。哦，所以那不容易呢？不容易，你也只能期待最后一个啊，叫做正转啊。哦，现在很多他正而不转的嘛，他正而不转，至少你正了，他还可以立眼根、立耳根嘛，永为道种，对不对？所以要度化众生是长期的啦，哎，长期工程的，这种长期是什么？无量劫的，哎，你没办法期待一两年呐、啊，三十年、五十年呐、啊，就要帮助一个人，对不对？那种力道是很雄厚才有办法，更何况哦，还有所谓的关系上哦的不一样，哦，有上对下，下对上，平辈对平辈的，它都不一样，哦，所以总而言之，我们就回到自身嘛。哦，秉持着因报随时正报转的概念嘛，那我不断生根，生根就是生根嘛。哦，至少还不能转动周边，我不被污染，这是一个最基本性的概念。哦，所以不断深入就对了。